车水马龙，街边几个孩童，有模有样练武功。遥望江边小楼，昨夜沐浴春风，姑娘抚琴烟雨中。小生留着小狗，应是赞叹杨柳，美人楼上探出头。闭月羞花笑容，雾气流云飞瘦，好似仙女云中游。绫罗绸缎何人送？是谁掀起红盖头？如今将老独坐我一个。